起来，卡特的方向不少不错。实验室里的传送器应该还开着，看起来。这里看起来像是秘密通道。反应越来越剧烈了。是个人吗？我有些不祥的预感。
束了。我想这些黑色的烟雾是由他们操控着，看起来可以安全的下去了。就在前方，快快，卡特他在那儿，你让他跑了。
上方的吊车看起来和水中的石板有所关联，我想我应该到上面去看看。